Hello，好，Hello，我们接着刚才那一期聊啊。我觉得这个方法对我来说是有一定效果的，所以我就想去试着看看能不能推给你，你也去实践。它其实是来源于太傻天书的一个方法论吧。它就是说，你为什么认为那是一个问题？这个实际上是对我们认为有问题的那部分的那个焦虑、恐惧的那部分心灵的一个回怼。就是比如说我们具体到一个场景，比如说啊，我现在火车票买错了，买成今天的了，应该是明天出发，买成今天的，然后我车已经开走了，我才发现这件事情，我这个票也退不了了。那么我们正常的一个第一反应肯定是很负面的，对吧？我怎么这么不小心，或者怎么样，我的天哪，这怎么办？白白损失好几百块钱之类的，所有的这些负面的东西是不是都来了？对吧？我们自己做错了一件事情，我们没有办法去责怪别人了，对吧？如果是别人帮我买的，那我可以去指责别人，这个时候只能自我攻击了。但是如果你这个时候想要心灵的平安，或者说你想面对核心的那个恐惧的话，你就可以反问他，你跟他沟通，你就问你为什么认为这是一个问题？那你可以问一下自己，就是我为什么认为这是一个问题？因为我现在花了我的时间，花了我的金钱，但是，成效甚微，没有得到我想要的东西，没有这个事情没有按照我的预期去发展。他肯定是有理由的。其实它就是一个逻辑的圈套。所以我为什么会说它其实本质上是一个骗局呢？因为所有的骗子都有一套自己的理论。但是你要看他的理论，还是要看他的目的。你觉得一个骗子他讲的那些话重要，还是最终他的目的是重要的？就是对于我们来说，被骗的人来说，他的目的肯定是要你的钱，对吧？但是你觉得他说的话特别有道理，特别有逻辑，无懈可击，那这个时候你就要把钱去给他吗？这个我觉得这个有点空谈了，因为我就是做这个，就是我会不断的去给我的学员去做洗脑，不然的话我这个钱收不上来。所以其实这一套我是必须得信的，不然我没有这个信念感。而且我会觉得这个东西还是，我会觉得太傻天书，因为之前这个有跟我聊过这个东西，其实我对于里面有一些观点不是那么认可，我会觉得他是一个极度痛苦的人，为了去躲避他的痛苦而写下的一些东西。虽然我不了解他的背景，但是给我的感觉是这样子的，因为他太空想了。但是可能因为我是一个土象星座的人，我的这个土味是非常重的，所以我其实我有些时候我没有办法，即使我脱离我目前所在的这个社会或者是这个现实去想一些事情，就包括说钱呐，或者是计划呀，或者是一些事情，我立足的一个视角其实还是比较实际的，很实在的一些东西。你认为现实生活这些问题是实际的，然后那你的感受不也是实际的吗？是实际的，但是这个东西就是我无论说我现在的就是或者说我现在在渴求进步，我在追求宇宙的真理，不管我在做什么，但是首先这些事情的前提是我得生存。对，就是或者是没不让你生存吧？对，就是我的意思是，我立足，就是我看问题的一个点，肯定是从实际去出发去看的，不是说从感受的层面去出发。这个理论对于我来说有点太空了，所以就我会有一点难理解。我明白你的意思，是这个意思。对，你就记住了，理论一定是空的，所有的理论都是空的，只不过你有些理论能在你现实当中收获一些东西。但是他所讲的这些理论，他其实他所谓的空指的他是心灵精神层面的这个境界的空，
对，他肯定他没有说能让你发财呀，或者身体变好啊，这些东西是没有的。他解决的也是你心灵的问题、感受的问题，所以说他一定对你来说是空的。所以说我们有的时候会去混淆这些概念，会去不接受它也好，或怎么样也好，都是很正常的，因为他讲的东西就是他的那个体系内的，我们去怎么去解读它，这个是我们每个人的自由。对，是的。他的这套理论就是针对你小我或者说恐惧那部分的东西去应对它的，就是那除非因为我一开始不是讲目的很重要，如果说你就是不想解决内在问题的话，你觉得我恐惧、焦虑、无助或者是痛苦这些，我也是觉得挺好的，那其实这些东西对你来说不是问题啊，就是空谈了，因为你根本不想去解决这些东西。因为就是为什么我会觉得它很空，就是因为我觉得它解决不了我的问题。就比如说一件事情的发生，就是我看问题立足的一个角度，就比如说你刚刚举的那个例子，我因为我选错票了，所以说我没有办法出发，那么我考虑的肯定就是我会有情绪，但这些情绪的来源，其实我也能够识别。比如说我会觉得浪费了我的钱，浪费我的时间精力，它本来可以不这样的，但是可能我的重点会在于如何去调整我的心态和接受这个现实，我不会去反驳我自己。然后再比如说我们就是遇到了比如说嫉妒啊这些问题，就是我只会去立足于我的过去，立足于我目前所处的环境去做一些分析，然后当我明白这件事情的本质了之后，我其实也能去调整我的心态啊，可能是这样的一个状态。所以我其实不太会去欺骗我自己，也不是说骗吧。我明白你的意思，我明白，我理解。其实你会用欺骗自己的话，我觉得这个很正常，这种想法，因为大部分人都会有这种感受，就是觉得我要用一个思维去对峙我的思维，那这个事情我不就是属于给自己洗脑，或者说自欺欺人嘛，对吧？所以其实这个就是给你原来固有的思维留下来一个生存空间。你能明白这套逻辑背后的原因是什么吗？因为你的思维它不想被任何的改变，或者说被任何东西撼动掉，所以他会有一大堆的理由，他会觉得那些东西是不实际的，那些东西是洗脑的，或者那些东西是作者怎么样很绝望的一些言论，这个是你的一种诠释。但是你有没有想过，这些诠释的背后实际上是源于你的一种自我防卫，自我的思维不想被任何的其他思维体系所撼动。但是我觉得这个其实没有必要，就是要跟自己的思维去做对抗吧，就是因为真理是什么样子的，其实我们都不知道，我们只能去寻找自己认知内的真理可能这个是我比较就是我以我目前的认知我能理解的一个部分吧。我明白你的意思，就是你在你自己理解内的真理，你最后会得到这个真理，那么你这个整个过程是没有变化的呀，就是你是在你原有的认知。我不求变化呀，我只求舒服的呀，我不求变化。好，那么现在问题来了，你不变化如何舒服呢？我不一定是一定要变化才会舒服，或者是我现在其实也会在我认知内去找一些平衡的点，我也不是说我觉得这个说法是错的，我只是说目前在我的认知内我不会去做这样的事情，因为其实我会把自己绕进去，我觉得这样是不舒服的。就是如果你想要更舒服的话，是需要做出一些改变的。如果说你觉得现状就已经很满足了，那就是没有必要去做任何改变。也能这么说吧，你要看就是舒服的本质到底是什么呢？其实这个东西很难去，因为我们之前讲这是一个提升的过程，而提升的过程当中是要付出一些的所谓的辛苦的或者之类的，其实这个改变的过程本身就是一个痛苦的过程，只不过是用痛苦的过程去替换一个痛苦的感受而已。通过痛苦的过程，你以后会得到更少痛苦的感受，它是这样。太深了，对于我来说，或者是我现在的认知理解不到这一层。那我一直会觉得这种就是，
我其实我个人来说，我没有那么高的一个追求，我只是想在我有限的这个时间里面，我能过得稍微舒服一点。是的，是的，这个是都提到过的，我知道。对，这都没有问题，就是你现在需要的是一个缓解，是吧？也就是说，而且我现在也不是那么痛苦，就是我现在慢慢的能在我的生活里面去找到我自己的平衡点。其实你这个代表了大多数人的一个状态。大多数人都是这样的，这个没有任何的问题。就是当我们缓解了一些之后，我们就不太想去深究了，或者说解决什么改变什么了，我们就会觉得哎呀无所谓了。也不是说无所谓了吧，这个东西怎么说呢，我会觉得它是认知体系不一样，它确实是就是会有一些认知，就是我目前认知之外的东西，而我就像你说的是我不想改变也好，这样也好，那个也好，反正至少目前为止它不是我的舒适圈。哦，明白，就是对你能接受的东西得是让你觉得舒服的东西。是的，而这个东西也不知道是因为我对它是本身是有固有的投射还是干什么，因为当时肯跟我讲的时候，我就会觉得这就是一个用我们四川话说学远了的人才会写的这种东西，他在逃避啊，我会觉得他真的是在逃避一些现实，而且我会觉得，我不觉得就是逃避了之后，就是世界上就能变好，我不这么认为，我反而认为这就是因为他解决不了目前的一个现状，或者是没有办法得到自洽，所以说他造出来的一个能让自己舒服出来的一个状态。哦，你的意思，他一定是一个很悲惨的人的一个才能接受的理论。如果说生活不是太悲惨的人，是接受不了这个理论的。没有必要去接受因为我会觉得，就是我如果现在是一个身无分文的人，我事业也不好，哪个也不好，可能我真的会去求一些精神上面的一些支柱。这个时候再不求，我就真的活不下去了。但是就只要是我现在在这个现实社会，我还是能生存下去的，我还是能找到属于我自己的一些存在感的，那其实我是很愿意立足于这个现实社会去踏踏实实的去做一些事情，享受一些事情，而不是天天在这里纠结宇宙的真理到底是什么。对对对，是这样的。以前我也见过一个人说，他说因为我以前一无所有，所以我的重点都是放在精神的追求上，然后我现在变得富有了，然后他就否定之前的自己，他说我才知道以前的自己是多么的无知和幼稚。然后我就面对这样的一个留言，我说那真的是太恭喜了，就是终于找到了自己的这个精彩的人生。这个就是确实要看是怎么看的吧，因为我的情绪波动是很大的。就是这个东西其实没有必要去对立它。没有必要去对立它。你不要去强调说一个精神多么高尚的人，他一定是非常贫穷的。其实这个未必，其实它是可以共存的。就是你追求心灵也好，你追求物质啊、爱情、事业也都没有错。这些东西，但是你把它去对立起来的话，我觉得可能会有一些就是奇怪，因为它本身不是对立的呀，它只是化解一些你内在的恐惧而已啊。那难道说我们能修炼到在生活当中事事如意，一点问题都不出现吗？或者说所有的事情都是按照我们没有，其实我没有对立它，我只是单纯的不接受而已，就是我理解不了。然后你有不接受的理由，明白，这个很正常，很多人都不喜欢这个书或者他的理念，这个都太正常不过了啊，这个没有问题。对的，他只是在化解大家心中的恐惧而已啊，他也没有什么别的目的啊。它很像那个苏格拉底的那个苏格拉底式的提问，它有点像那个。但是现在因为我有朋友是做哲学咨询的，其实现在的所谓的哲学咨询或者是苏格拉底的这一些理论，它其实更像是心理学上的 CBT 疗法。所以我其实也不知道他。，Hello。
可以，现在可以听得到，接了个电话啊。对，我看到了，那个有一个标识显示你来电话了。对，其实这些东西都是没有冲突的，对，大家能接受或者不接受都是非常正常的。或者说，有的人接受这个理论，有的人接受那个，包括你看我们的网友都会去讨论嘛之类的，这个都是很正常的。对，正常。我觉得这个东西，仁者见仁，智者见智吧，还是辩证一点。我会觉得就是在我的舒适圈内会更好一点，不然以我的认知，我确实理解不了他写的那些东西。其实这些资料有好多类型，还有的是和现实生活中结合的，然后有的就是像奇迹课程，就是只讲精神的，然后有的就是只讲现实的，然后有的是讲自我提升的，有的是讲化解自我的，就是不同的阶段吧，都是就是大家能接受哪个程度就去学习哪个程度。没有最好的资料啊，你就搞一个最好的，大家都看不懂，那也没有意义啊，对不对？其实现实和心灵这个东西，它是紧密不分的。包括你们现在干的这行，可能放在以前，对吧？或者一些经济不发达的地区，他会觉得那心理这东西有什么可看的和聊的，对不对？是的，他会觉得你这些东西都是吃饱了撑的，对吧？就是每个人都可以有自己的理解，都是在他自己的认知范围内的。但是我其实最希望的就是不要去对立他们，因为他们一定都是有自己的一个正能量的一面的因为他不是教我们去害别人，对吧？教我们如何去伤害这个其他的这个人呐、动物啊，我觉得它就不算是一本邪书吧，至少邪书肯定是算不上，但是他讲的东西确实是要有点阅历的人才能看得懂。对，就是其实它核心理念就是让我们不要去区分，然后不要去选择，就意思就是说你要接受一切。它所谓的接受一切，其实浅层的理解就是你已经发生的事情，你不要去纠结，这是最浅层的理解。高层的理解的话，就是你要接受所有的，包括上天呐，或者说圣灵啊、太傻这种高层次给你的指引，你要去面对这些和接受这些，不要每天用恐惧的思维去趋利避害，只想着算计着对自己最有利的事情。它言外之意就是，其实高深的智慧就在于你的直觉和灵感，不在于你打算盘和算计。因为你也看到了很多的这种高深的算计，对吧？最后企业也是破产了，包括他自己的企业可能后来也不好。就是他强调的是，有的时候我们太累了，太多的思考，其实反而不如凭自己的感觉去做事，反而可能你会更顺利一些。这个顺利不是说获得更多的财富，只是你的内心的感受是比较我觉得这个事儿做着还是挺省劲儿就做成了。他强调的这种很容易的感觉他这个书强调的是这个意思。当然他肯定很玄了，因为他指的就是有高层次的指引嘛，这个大家其实就是实践就可以了是你觉得他说着凭着感觉去做事不恐惧，如果你做得好，那你就按照他方法继续实践。那如果你觉得我必须得去计算着来对吧，用尽心思的去活着，那这样方法是对我最好的，那这个也肯定也没有问题嘛。只不过说为什么说它存在着呢？因为可能一部分的人按照原有的思维方式去做事，最后发现总是不顺利，那么他可能想寻求另一种生活方式、思维方式，他就看到了这本书，然后他得到了一些启发，他做出了一些改变，可能他的人生就相对容易了一些。就是这样的。但其实真正我们的人生容易还是不容易，这个是剧本决定的，这个并不是说单纯你的心灵就能完全去控制得了这是我的理解。剧本，反正我觉得剧本这个东西太可怕了。太可怕了。我有时候都想开局重来，但是也会有一种说法说你今生就是你这一世没有完全解决的课题，因为每个人是带着任务来的，你这个任务没有完成，你的问题没有得到解决，那下一世就会给你一个更惨的剧本。就是因为这句话支撑到了我活到了现在。对，之前的那个嘉宾他也是这样讲的，他说就算重来100次，其实我们也是会做相同的选择。是的。因为就是回到你刚才说的那个，因为我们不愿意改变。但是改变这个东西我还是觉得会太虚了，每个人就是
因为你很难去站在一个上帝的视角去衡量到底是什么是对的，什么是错的。其实改变不是说为了对错，只是为了自己的感受，我是这么觉着的。自己的感受，它是很实际的，对。就是你可以不改变，就比如说我的妈妈，她就是选择一生不改变，所以说她的状态现在就是说，只要她身边有人，她每天都在生气。然后我们所有的人都知道，不是因为她每天有人气她，是因为她无法改变她的思维模式、她的行为、她的所有的取向。所以说，只要有人，她就会生气。只要有人，她就会生气，因为她的控制欲极强啊。那控制欲强的背后是不安全呀。就是不管什么原因吧，他不想改变，他也会觉得我跟他说的任何理论涉及到改变他核心的东西的时候，他都是不接受的。他会觉得我精神有问题，他的理由比你这个理由还要更可怕一些。他不会觉得是空谈，你这都说得很客气了。他会觉得你说的这些都是精神病的理论。你去教他什么放下呀、不焦虑啊，或者教他念佛呀，或者就任何所有的方法，在他那儿都是无效。他都会觉得，你不如给我转个100万、200万来的实在一点。不，我其实觉得，如果从心理学上的这个东西说的话，他可能需要的是接纳，他可能是需要一些更温和的方式。心理学在他那儿看来都是空谈。就是你要看他是怎么看吧。你要是纯跟他讲理论，他当然是听不懂的呀。我们都放弃了，我们现在所有人就是顺着他，对，已经不跟他讲任何东西了，对，已经就是无药可治了，我感觉。所以说就是不同阶段吧，我觉得就是不同阶段。在我妈妈这个阶段，她会认为你只要是讲非物质层面的东西都是胡说八道，所以说她这个结论已经定死了，她这一生也是不会有任何改变。这个我觉得也是很正常的，就是每个人有命呗。每个人就是到了一定程度之后，就会觉得到此为止了，我不能接受再多了。所以说，我为什么奇迹课程这个东西我不会去跟每个人都讲，对吧？那我真成精神病了，因为它就是一个比较终极的阶段了。你直接去讲这个东西，别人肯定是接受不了，再就是也不愿意听，听了也觉得反感，就觉得你讲这些东西干嘛？还不如讲讲怎么养生。怎么减肥对不对？养生和减肥，这可是非常非常实在的话题，太实在了。对，但是我知道大家为什么会去排斥这些东西，因为我们内心的这个东西，它想保持自己的存在。也就是说，我内心的这些负面的东西，它实际上是有一定防御性的，他不希望别人去撼动他的地位，所以我们去焦虑也好啊，或者说感到压力和痛苦也好，这个都是我们本质上来说就是自己不愿意去放弃掉自己的那部分，原理是这样的因为我感受到过，确实因为有的时候我要去化解它的话，我会有一种背叛感。我觉得我的体会没有那么深哈，因为我一直都算是一个比较知行合一的人，就是我其实知道我的这些坏的东西，我其实是接纳它的，它都是我的一个部分。所以当我就是比如说很痛苦，或者是我想要寻求改变的时候，其实我会觉得怎么说呢？一个是我要先去接纳它，还有一个是我要看到它背后的一个成因是什么，我到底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想法。然后还有一个是我刚刚才开始，就是稍微能听得懂一点你在说什么，就是所谓的就是这个焦虑吧，就是为什么不愿意去改变，或者是为什么会去抗拒改变，因为我们每个人就是赖以生存的这个模式。哪怕是你焦虑也好，害怕也好，恐惧也好，因为你一直都在这个环境里面，你是熟悉这样的感觉的。当你这样的感觉不在了之后，你反而不知道怎么去相处，你会有各种各样很奇怪的感觉出来。那这种奇怪的这种感觉势必也会带来一些不安全感。如果说没有人在旁边看着你或者是指导的话，真的很容易绕进去。因为我有一段时间就是这样的，强迫思维非常严重，就是要严重到我要去看医生的那种，我自己的心率也很快。
已经有躯体反应了，就是那个时候就是绕进去了。就是没有人能救我，只有我自己能救我，还是慢慢的出来了。然后这个病情还是会有反复的，在至少3年的时间内的话，我犯了大概三四次吧，还有一些比较小的。就是这样。其实这个过程本来就，这个过程肯定是不美好的。是。其实你经历了这么多，我的建议就是还是发心很重要，就是还是要去有一个找到自己想走的方向吧。如果你想走向自由的话，走向不恐惧、不焦虑、无惧的话，那肯定是要对自己下一些功夫的，就是要做一些割离的，或者说就像我说的那种背叛感，就是你不会再是完全的原来的你自己了。因为用上师的话讲，就是你不可能两者都得到，你不能同时拥有两个相反的东西。因为你现在这个阶段可能就是，我觉得就是可以开启一点了嘛，咱不能说去给你灌输啊，这个很不合理，就是肯定你能听懂一点点了。对吧？我觉得你肯定不是说完全的，就是像你想象中的，你以为的，你觉得它完完全全100%是空谈，我觉得不可能。就是我会觉得这个东西，就是你会觉得它有一个空谈的倾向性，你会觉得，我觉得它，对吧？可能意义不是很大。就是我现在会觉得它其实是把之前的一些心理学或者是哲学的概念换了一个说法。我觉得你说的也没有错，这个是对的。但是就是咱可不可以就是当它就是什么都不是，当它什么都不是也可以，就是一个道边的一个报纸上面的一篇文章，或者你就当它是胡说八道，咱不用去觉得它有什么或怎么样，它就什么都不是，它就是一个梦话，它就是跟你一个对话，然后你会去思考他说的对或者不对，或者说对你有没有帮助，就这样就可以了。因为你现在阶段的话，其实是已经开始走向一个更深的阶段。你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简单，你觉得你没有你想象中那么简单啊？我觉得我就是一个就是求生活的人，讨生活的人。说实话，没有，你是一个很有追求的人。真的吗？你是一个对自己非常的有追求，有这种就是正能量的人吧。虽然你可能你觉得你表现的或怎么样，那只是你的这个内在的问题的一个呈现，那并不代表你自己。也就是说，以我的认知来讲，就是你美好的那部分是真正的你，你所有不美好的那些东西，只是你不愿意扔掉而已。就是这样，在我看来就是这样。那我要好好悟一下你这句话。包括我就是对你的一些赞美啊，包括身边的人对你的赞美，你为什么有的时候会觉得有点难以接受？其实不是真正的你难以接受，就是你不愿意扔掉的那部分的你，残存的那部分的你，不愿意去接受它而已。也就是说，真实的你其实是美好光明、非常自信的那部分的你，但是呢，相反的那部分呢，它又拽着你。他不想让你走向那么光明、那么自信、那么美好的状态。我不能往很吓人的方面说的，因为没有意义，因为没有必要。对，但是我只能说，就是一个负面的能量，它其实在拖拽着你，不让你去扔掉它。它给你了一些理由而已。其实你是有能力、有力量、有能量去扔掉它的。现在的问题，现在唯一的问题。就是你愿不愿意去扔掉它，你做没做这个选择，也叫发心。不足10分钟，这个你应该能明白吧？就是其实你内心有两个你，一个是真实的你，就是你现在跟我讲话的你，非常美好的、善良的、善解人意的那部分的你，然后另一部分你就是你之前说的那种，会有一个奇怪的声音冒出来，我也有啊，每个人都有，就是那个奇怪的声音其实就是一个非你。我前2期我跟肯我就讲了，我说就是因为这样一个非你非我，它藏在每个人的心里，才导致了这个世界所有的这些问题。
小到家庭的矛盾，大到世界的战争，就是因为这个东西它是对立的，它是负面的，它是不允许咱们手拉着手唱歌的。太悬了，这个东西就是我其实不就是我现在其实我会觉得这些东西就是那些负面的东西，我其实不太想把它定性为所谓负面的东西，我会觉得它是在保护。你说的太对了，是我的一个部分。你说的太对了。我前两天还跟肯讲，我说其实负面的东西都是在为我们伸张正义的。是的。我也明显的感觉到他实际上在为我说话，在保护我，但是我却化解，不接受他，我背叛了他，所以我当时就感觉到了一种强烈的背叛感。我觉得我在扔掉我一个老朋友，我有这种感觉，就是我抛弃了他，我感觉到了，然后他就开始就弱化掉了，就不出来了，逐渐的就是我真的内在的感受是这样，咱俩有完全相同的感受。其实他是在保护我们，对，我不觉得他是坏的。他不是坏的，他只是会扰乱我们的心灵的这种平静吧。是吧？从某种程度上来说，我觉得他挺可怜的。因为每个人都想让他死。所以他有一个强大的一个自我防卫的能力。其实不好摆脱。首先，大家就从意愿上不愿意去摆脱它。是的，会觉得负面的东西让我变得强大，愤怒的力量让我变得对吧？很有力量。对，是的。所以有的人会去汲取负面的力量去成就啊，或者做事啊，这个也是一种方法。所以不见得情绪不好或者说非常坏的人吧，或者所谓自私的人，他就是事业啊或者成就很差的，往往很可能是非常厉害的这种人物。是的，我觉得这个世界太好玩了，但是又太费神了。主要是你得做出选择，选择是你作为人类的最后一步了。哎呀，可能下辈子可以去哪颗星球逛逛呢？宇宙到底是个什么东西？一定会的。选择不好做呀，我都引导这么长时间，你都不做。没有关系，以后还会有别人引导你的。对，哇，这个太像我现在被干了。知道我们这边有个课程叫正道人生，就是这个东西起码有8个人来干过我，要让我去上课。这个东西是我也不知道它里面是什么吧，反正就是我朋友跟我说就是要去洗脑啊，要去这样要去那样的。但是之后我还是去了，原因有几点。第一点是我确实想去交一些朋友，因为里面有很多我们本行业的人。然后第二点是我前段时间不开单。我很焦虑，然后他们说去那边可以学怎么开单。好，我很愿意为我想要的东西去付费，我就去了。所以你现在就是你自己，非常好，你就多夸夸你自己吧，我觉得可能对你现阶段是最实用的方法。多夸夸我自己，哎呀，我觉得也可以试着接受一下我自己的夸夸。对呀，因为你说的很对嘛，让自己舒服的才是适合自己的嘛，所以就从舒服的这种方式开始，就是很好的一个起点。只要让你的感受舒服，我觉得其实就是一种很好的方法。对，我是一个找舒服的人。我也是特别懒。真的，我真的是一个非常喜欢找舒服的人，那种太累的、太费神的，不到万不得已，其实我不太会去碰。对，四川人刻在骨子里的安逸。四川人真的很好，他们太会享受生活了。
现在什么贵阳啊，然后什么云南呀，就是这一次的这个国庆假期嘛，到处都是四川人。你川 A 大军走到哪里都是那个头牌，这把我笑死。我觉得四川人的那种，那种悠闲啊，那种怡然自得，真的是太好了。与生俱来的吼。对，他真的是人类的下一个阶段，就是享受人生的那个阶段，就是不是那种我以前有个老板，他就是成都的，他说你们北方人怎么像傻子一样，就知道上班然后回家，都没有任何的什么夜生活呀，什么这种聚会呀、玩乐呀。然后我说你说的太对了，我也是这种感觉。但是北方挺好玩的，我老喜欢去东北那边玩了。北方没有夜生活，就是9点以后都关门了。主要是你们天黑的太快了，我们好像四川这边是比北京时间还是要慢个2个小时吧，至少。反正南方比我们的观念要先进，就是他们就是娱乐方面比我们要好，除了赚钱之外，更懂得怎么去消费、去生活。是的，这就是为什么南方市场大的原因。他们都就是说爱花钱。对，一个是经济更发达，再就是他们的生活的幸福感，我觉得更好一些。这个确实是，就很会享受，男女老少都是这样的。这就很好啊，享受其实就是非常灵性的事情。因为我也觉得，因为灵性就是教我们怎么去舒服、享受、快乐。真的，它就是让我们怎么舒服怎么来。确实，这个也是一种自由吧，觉得。对了，对，也是一种自由。就现在就是还是借用你之前的那一句话，现在的人不自由啊，或者是痛苦啊什么的，就是源于对自己的这个掌控的这个力量其实是变小的。就好像自己什么时候下班没有办法掌控，国庆节能不能出去没有办法掌控，什么都没有办法掌控，就是对生活就感觉是失去了希望啊，就相当于这种感觉，其实很难受，可难受了。对，我就感受过。我觉得如果所有的事情我都说了不算的话，我可能很快就会抑郁，然后很快就会崩溃。我就觉得我的心理承受能力就非常差，就是我没有办法委屈我自己。是的，你说到点子上了。不想委屈。对，然后我就觉得那其实也是个优点，因为真的就可以少受很多委屈。谁说不是呢？对吧？就虽然不怎么上进，但是你也会觉得人生对我来说比较轻松，就不会有一种很累的感觉。对，因为你躲避掉了一些不必要的痛苦嘛，就是这种感觉。是的，还是找舒服的。所以我接受他这种就是比较偷懒的这种思维啊，思想体系，我就会觉得哇，这说的太对了，这就是说我。所以《太傻天书》到底是哪国人写的？就是一个中国人写的，就是中国人写的。对，他其实就是让我们不要那么内卷，那么累，那么的拼，意思就是有点顺其自然的意思，就是道法自然嘛。对，就是说你该怎么样就怎么样，别让自己太焦虑了，或者说太执着了吧。其实有一定的道理，因为每个人能力有限嘛，咱不能额外追求太多东西。确实啊，能力这个东西，我觉得与生俱来。是这样。与生俱来，我现在已经不想去卷所谓的能力了。对，你觉得我好也好，不好也行，我觉得好的坏的都是我的。对，这就是很好的心态。你这不就理解一切、接受一切了吗？是在理解的嘛，就是有些时候就是强迫思维会有一点烦，就是好，非常感谢啊！剩下的章节呢，我们会在下周更新，请订阅支持一下吧，让我们幸福喜悦吧，因为我们如今正在经历的疯狂，实际上是一种幻象，它逼着越来越多的人觉醒。可是呢，我们也要同情那些没法觉醒的人，因为世间的种种现象啊，造成了我们个体与灵魂的分离。我们会在螺旋上升的水晶上
继续我们意识的进化。我们正在获得内心的勇气，将自己交给了灵魂，迈向了完全未知的领域。我是谁？我来到这个世界上究竟要做什么？进化的新阶段已经开始，意识到无限的爱会让我们开启一场前所未有的灵魂旅程。